过路知道要去我家。太多个别人才没有摩擦，你既然看不清我先得走，那就知道个路线别个走给你。人人就过左右又没有谁，就算你有时候都忘记了，自我都相信有种假期的。抓破咖啡和泡沫入住我感伤，没有我的高手，我在后这道理些，马蹄解释别跟问题不懂，我若懂得有个差别，我当从了一路过也在等你，你不起在八分里，第三。第三季你终于告诉用木人不够对我贴了铁管晒工眼睛晒工眼睛你屁股做个眼睛做个做个木不做都不重要，还别不要你中气走个写个电影列个电影却都不会写了还不